All right. Maybe find the best way to go. Please. Yes, yes, yes. I just... Ave Maria. Oh, sorry. It's okay. I'm young. 好来，各位朋友，今天一面啊。 我至少没有下雨，我觉得已经很帮忙了。老天爷，不过我今天可能需要老天爷再帮忙一下。好，好来，我们今天呢，早上谢谢大家的这个好运啊，天气还算蛮稳定的，其实这样就可以了，很棒了，不敢要求更多了。但人都是越来越贪心的，看明天能不能多出点太阳。好来，我们现在在奥斯陆这边短暂停留一下之后，我们要继续我们的行程。你看。 早上来，所有人觉得这边没人，已经全部游览车了，而且这里只是你看到的部分，很多人的啦，因为你看那个市政厅那边又有中餐厅的关系啊，洲团啊、台湾团啊、大陆啊、香港团啊、哪里韩国、韩国人现在很多，都跑来这边吃饭啊，所以口味可能不一定跟家里一样啊，绝对没有你煮好吃，但是这边独门独户，我一下会只能让他们搞的市政厅。 OK，好，市政厅的话，诺贝尔和平奖颁奖的地方就在这边。为什么在那边颁奖？因为早期，刚刚我们那个伊诚也有讲到，早期简单的讲，挪威是瑞典的啦。所以当瑞典来的诺贝尔先生设立诺贝尔和平奖的时候，他们想说和平奖就在瑞典的奥斯陆这个城市颁发，还想不到后来这个地方独立出来啊，就这样。OK， 也是蛮特别，不过这种奖项，其实他那个克朗换成钱的话，大概1000多万台币啊。以前小时候我想说，哇，这样拿一个奖1000多万台币很多呢，哈、啊。结果嘞，现在在中正区也只能买个套房而已。啊、对人类有贡献，换一个中正区套房。好像也没有很多，但是是这样，是表彰啊，表彰。很多之前在那个瑞典那边的医学，对不对？然后可能数学、化学。 那这边的话，主要只有和平奖是在这边颁发。那像和平奖这样，他们其实这些奖项没有说一定是个人拿的，他可以给一个团体。啊，个人拿的很多啦，比如说奥巴马自己也拿过，然后刘晓波，不过他后来没办法来领奖。那团体有啊，欧盟，促进区域的。 平衡吧，因为欧盟这个国家，不是国家，欧盟这个组织，它一开始是从一些经济合作上面、贸易合作上面的协定开始演变出来，它一开始是一些煤钢工，这个煤啊、钢铁啊，互相互通有无的时候，减免关税啊，加快入通关的这个速度，慢慢的从经济、贸易方面演变到文化，演变到政治，甚至军事，军事不过军事的话这边有北约啊，对。 所以这个欧盟，然后欧盟它主要的一个用意就是要怎样，要促进区域的和平跟稳定以外，还要消除区域发展的不均。欧盟国家里面虽然说都叫欧盟，可是有钱的跟有穷的，像希腊曾经就很穷，不过现在是均平啊，大家都很穷，所以一样穷，所以很差了。以前，所以以前他们是都会有一些基金，他们会一些。 每个都要缴会费嘛，那会费出来之后，就那个基金之后，他拨给那个国家。如果说比较发展中的，或是需要资金补助的国家，他给他一些钱去做基础建设以外，他让他的学生有机会可以到欧盟其他国家做交流，叫伊拉斯莫斯计划，简单说就交换学生，交换学生可以到其他的国家去。那透过这样的方式，认识不同的文化，认识不同的语言。 因为不要说，其实没有太久，不要讲到2次大战太久了。讲到90年代就好了。我记得我小时候的话，听到什么巴尔干半岛是巴尔干火药库，南斯拉夫。那时候南斯拉夫刚刚解体没前后，然后南斯拉夫解体之后有科索沃，科索沃战争，是2088年科索沃独立出来，到现在还不是每个国家都承认科索沃的这个主权的。哦，所以其实说真的，欧盟这个地方，然后这几年啊，难民啊，诸如此类的东西，其实。 挑战重重啊，所以他们也是很努力，所以前几年也有拿到这个奖项。OK，所以是刚刚我们吃饭前面那个地方，看好像因为你在这边你会发现他们其实生活很低调啊，哇，他们
你讲这么重大的东西，这个意义深重的东西，它的市政地看起来远远看其实看起来也很朴实。就像我说的，他们这边尤其像挪威人那边富有，可是他们其实不会去高调张扬，让大家说他知道很有钱的，他们不会去强调这件事情，不会去强调这件事情。好，来大家好，那我们现在一小段路啊，就要开始我们在挪威的参观了。那既然接下来坐车的时间相对来说会比较有心，坐车的时间啊，坐的时间比较长，我还是简单跟大家讲一些注意事项。第一个，我们先最简单，因为现在网络很方便，你要发 WiFi 机，对，就这样。所以其实，在车上，我知道有的人辛苦了。我在讲话的时候，其实你是在赶快处理一些事情，打电话、回 email， 真的很辛苦，辛苦你了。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在我们接下来路程，不管是在这边或者是在冰岛都一样。如果你是看一些遗传的，比如说听歌啦、看剧啊。不知道现在流行什么，现在龙友好像相当好，都可以啦。当然就是每个地方连线速度不一，然后超过速度它会降，超过限度它会降速的。不过基本上你要回一些讯息、看一些讯息、发消息都不是大问题，这是第一个。但是我会建议大家啦，现在的这个时代是一个众乐乐不如独乐乐的时代，什么意思？你要听歌可以，可能麻烦你戴上耳机；你要看剧也可以，戴个耳机比较好。因为旁边的人可能想要看风景啊，有的人在车上练心经啊，还要练心经这样。每个人有每个人要做的事情，有的人想要睡觉啊，所以在这样的前提之下，我们互相尊重，就是团体旅游出来，大家互相帮忙，其实就也是不错啊。然后呢，另外就是说都一样啊，都一样，其实每个团都一样，就是你这个椅子，它的椅子是可以放倒的。像刚刚这个会倒下来，是因为这个是司机的休息位，他们吃饭在那边吃，那是他工作的地方，他吃饭在那边，他睡觉在这里，是这样，所以他会放倒。那我会建议啦，如果你要放倒椅背的话，你要先看一下你后面有没有坐人，因为这个就跟在飞机上面一样，你放下来可能会贴到他，都会可能压到他，你要先问一下，说放这个角度是不是可以？因为现在我们有的会带外套，外套的话，我个人是习惯穿的。所以你如果放倒会影响到其他的话，可能要先两个人要先讲好一下比较好，互相互不打扰啊。不过我基本上觉得车上的空间应该算 OK 的啦。欧洲车是这样比较无聊啦，没有什么太多太 fancy 的东西，没有太奢华的东西，但是它的车子从出厂它就长这样子的。它的这个是 Volvo 的车啦，北欧的车，所以基本上安全性是很高的。这点的话，我觉得还是略赢台湾。好，这是注意须知啊。然后，如果你有什么需要的话，我是建议大家，尤其是等我们进峡湾之后啦，如果没有什么特殊事项，尽量不要起身走动啊。你看我也很少站起来，因为尤其在峡湾常常会弯来弯去的，那个安全第一哦，很容易。晃一下跌倒，这个要小心啊，小心。就是有时候峡湾会有一些什么小东西飘下来之类的。好，那我们现在顺着，不对啊，这两天有很多人我一直在问我这些问题，我先一次回答了，好不好？后面不要再问了，我越问我越伤心了。小马你结婚了，要不？啊。然后下来说，哎，为什么麦哥本啊拜托你？我为什么去想这个问题？就想一下，我一样晚上要胃痛啊。有很多原因啊。坐飞机都觉得累了，那你要想想看，以前航班没有，以前是没有什么廉价航空。其实我们坐了飞机，到目前为止你没有坐到廉价航空，你坐的是他们的国际航空，只是看起来很简单而已。
因为他们是看地带外的地区，他们就隔壁而已。当然我们不一定啦，因为像我们车上一定很多人去买菜，也是开保时捷去买菜。但他们这边就不是啊，他就过去而已，他不需要太奢华的飞机，他不需要可以躺下来滚来滚去的头等舱，他只要一杯果汁，然后喝完就到了，就这样就好。所以你会看到北欧，尤其是他飞内陆段的这几个国家之间飞来飞去的飞机，相对来说都不是很复杂。然后早期这些航空公司还没那么大的时候，或者说你要进出，我觉得长龙是不错啦，因为现在长龙选择很多，让你飞米兰，让你飞慕尼黑，然后华航带你飞罗马，带你飞布拉格。你好像觉得说我现在随便飞，随时想去欧，然后台湾有免签，随时要飞就飞飞。以前台湾没有免签的时候，以前没有生根的时候，你要来这边，一定有很多贵宾，你很久以前15、20年前就来过欧洲，那个时候是不是很麻烦？每天你来13天、15天。你每天都在过海关，都在排队，就记得一直在排队，然后排完队就换钱，然后换完钱之后又要排队过海关，就一直在这样子，一直在盖章。所以以前来这边很麻烦，超麻烦，然后都超麻烦。但是后来因为欧盟成立了，而且他弄了一个所谓的生根区，生根区，他在生根区里面的话，你记住，像我们昨天进奥斯陆，也没有人查你护照了。挪威不是欧盟的成员国，挪威他们讨论过2次。公投，我们要不要加入欧盟？公投的结果是相对压倒性的多数决定，他们不要加入欧盟。为什么？没有必要啊。那幸福指数、人类发展指数，全世界前三名，那干嘛加？过得好就好了。他要加入申根区，所以申根区的话，他进出的话，他的护照相对来说，你不会看到边关啊。其实我们就是已经这个里程碑算不错了啦，你说。坐飞机很累，我跟大家讲，13天的团，就是你刚刚在吃饭的时候，我同事那一团一起吃饭的，他们玩我们半小时这样，那团，他们那个是坐车的，其他的地方都休息休息，他们最后是从挪威坐回瑞典，坐车要坐2天，因为很远，那你坐飞机这样通，我们这个在内陆段，在挪威这里面境内的行车时间跟其他团体比起来，我们已经压缩很多了。已经压缩很多了，因为有前几天跟贵宾讨论到，他们有要去北角，如果是没去过啦，我没有很想去。17天，除了坐飞机也要坐很多次以外，会拉车拉很凶，那你要到挪威最北的地方去，那个一拉都10几个小时，前前后加起来10个小时，整体上要。因为挪威本身是一个很大的地方，你如果把挪威的海岸线，你拿尺量量，从外面直量最外面。大概2000公里，2000公里也还好啊，跟越南差不多。越南不是这样细细长长的吗？越南细细长长那一边，就什么达纳那边，这样连下去，大概海岸线量初步也2000公里。可是挪威这个国家它是特殊的，这个国家交通为什么会那么复杂？是因为它有峡湾。峡湾这个东西的话，不是每个国家都有。在北半球的话，挪威峡湾是最发达的。你看，像芬兰、像瑞典。就没有，因为峡湾有一个条件，它一定要有海，它一定要有海。我们刚刚在奥斯陆，我们车子不是经过那个歌剧院那边，你有看到那边有停游轮，那边你看不出来，那边也是一个峡湾，那个南部峡湾，奥斯陆峡湾区。只是奥斯陆这边的峡湾，因为它的年纪很大了，它是很老很老的地形，所以那些山都已经不见了。所以你刚刚在海边，你觉得那边就平平的，我说啊。一般来说，标准的峡湾是今天晚上之后你看到的那样子，简单的四个字形容峡湾，山高谷深，而且它下面一定是海水，一定是海水，所以是这样子。挪威的地形之所以会这么复杂，就是因为它有峡湾，尤其在西峡湾区块非常非常的发达，全世界最发达的地方除了挪威以外，下一个就是格陵兰了，格陵兰。那个有机会要去一下，因为可能以后看不到了，因为地球在暖化，冰块在掉。所以格陵兰，但是那个以后啦，下一次啦。格陵兰也是要很多钱，很多天，因为它交通更复杂，进出的话航班很少，而且非常吃季节，基本上只有夏天，大部分都夏天才去，冬天的话有点困难。是这样子。所以那。峡湾我们当然后面会介绍，而光挪威，如果你我刚说海岸线是最外面的边，但是如果你连峡湾的海岸，像我们这个住就算住海边了，你会觉得很奇怪，我们一定在山上，为什么住海边？
不用怀疑，麦克本很黑心爱，因为每个人不信不信，因为我们这个很简单的道理嘛，水往低处流，水不会往山上面，海是海平面，山是高于海平面，所以山跟海中间的距离应该不会这么近的。可是等我们到峡湾，就会发现山下就是到海边，很奇怪的，很特殊的，那也是挪威的地形的特色。可是光它这个峡湾这样子，如果你把峡湾的海岸线也算进去的话，挪威的海岸线长度有21000公里，赤道就是这个地球的这个腰围，赤道40000公里。所以如果你把这个挪威内陆段的峡湾把它拉直的话，可以到地球半圈，大概就是这样的概念。那这半圈的距离全部有点像把它一团毛线，线拉开是很长，那你把那个线这样戳，然后弄成一个毛线球这样，然后全部丢在挪威这边，就是那个感觉。所以挪威的峡湾区的交通非常的复杂，是因为它有很多地方它是没有办法直接过去的，要么坐船，要么过桥，可是桥不是那么简单的，峡湾要盖一座桥非常的困难，要么就是开车，可是哦是这样，你在峡湾这边看到对面，我要去对面，那我没有船也没有桥，我开车过去，你一绕都300公里，明明就对面而已，直线距离30-40公里。因为那个山啊，它不是照我们的意思走了，它是自然形成，那个形，而且不是每个地方都有路啊，这样绕过去可能绕一绕就半天去了，有可能。哦，当然这几年陆陆续续的啦，从2011年哈丹德大桥修建之后，慢慢的，然后他们传统上来说，峡湾区都很多渡轮，啊、哦，这个明天我们要去坐渡轮建游船，那渡轮就是游览车开上去，然后人上去顺便登船这样子啊，好、哦，所以这个是慢慢来。好，但是今天呢，我们今天下午哈、哦、要从奥斯陆离开，我们走这段地，其实我觉得这个方向是不错的，因为让你感受到一个什么过程，让你感受到一个步骤，因为前几天都飞来飞去的，所以你没感觉，只觉得哦又到一个地方去啊，小朋友叫我们吃饭啊，吃饭，还是啊，而且今天我们进挪威之后，慢慢的有一个过程，过程，什么样的过程呢？让你慢慢走入峡湾的这个区块里面。我们从贝尔根跟整，从奥斯陆那边是市区出发，我们现在一直到从现在开始算，大概3小时、4小时，都是走在一个比较像是溪流谷地的地方。这边还看不太出来，大概在半小时左右，发现旁边有很多的麦田。不过那个麦田，可能都想把那片黄瓜那个麦子啊，现在八月中了。他们已经在那收割了，因为六月的时候就开始长出来了，那八月要收割了，因为看到有一些农场里面没什么东西，然后那个草都割下来，准备要打成草球了，这个冬天拿去喂牛了，啊，是这样子。然后慢慢我们会经过一些河流，会有没有谷地，开始会看到有些小山出现。等到大概5点、6点之后，你会发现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走到很多山里面。入群山之中，那就到我们今天晚上下榻的盖伦德峡湾，盖伦德峡湾的一个点上，然后叫 Union 旅行饭店。这是今天下午大致上的流程，刚刚的流程。那每天的参观都不一样了。那今天就像我说的，本身下午路程长以外，我不知道今天下午后面的那一段路哈是怎么样。前几天是全段，就是过不去，需要绕路。那个绕路呢，要走到我家。现在有开放，可是都会一定会遇到一些路况。那个你看 Google 你看不出来的，在这边哈，因为现在人手人手啊，一起消化你要提供，对了，叫记得搞啊，怎么可能要那么久啊？第一个，你 Google 那个东西，手机上面地图告诉你，那个是小车子。我们是游览车，游览车的速度不一样。在欧洲这边，游览车的限速是100公里，不能超过100公里。那很多区块，游览车是没有办法到达100公里，尤其在峡湾区开100公里，心脏会跳出来，没有那么快。我就遇过一次开3尼亚来的司机，很年轻，哦，以前可能开 F1 的，过弯都会甩尾，超快的，我很喜欢他，但是真的有点惊心动魄，在峡湾的时候有点刺激啊，所以。一定要符合，那有的时候限速，峡湾基本上限速40到60，好，所以在这个前提之下，峡湾区的话速度会放慢，这是第一点。好，第二点，还有很多的修路，这边都还没有，是因为这边还没靠近山区，
修路，因为大家都放假，所以趁放假的时候修路。然后 又遇到前两天，不知道是多久以前，就是前两天而已，汉斯风暴才刚过，他们在抢修一些路段，那个都会有三毛啊、那怪兽那个挖什么的，搬那个车子啊、清泥巴啊、捡树枝啊，所以这个都会变得不确定的因素。所以刚刚有人说啊，怎么不去逛一下，想去买个衣服？我不敢再停留了，因为我现在估计我们这现在最快要八点才可以到饭店，那个是没有额外的延迟之下，八点照我们这样走，因为这个路程中时间到我们都会休息，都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就算我不休，司机也要休，因为法规规定四个小时一定要休息两次，一次十五分钟，一次三十分钟。他的三十分钟不是说他喝茶喝完就走，是车子引擎关掉开始算，要算三十分钟，引擎不足启动。然后我们规定很奇怪，他说这里不是欧盟吗？像外面路动，对哦，这里不是欧盟，他比照欧盟发点，而且这个法克啦更多啊，这个法更重，哦是这样，所以啊，拍谁啊？我们还是就像我说的，能够轻松我不会改，能够慢慢来我不想快了。能够多逛街，我不会让大家少买的，但是哦，该走的路还是要留一点时间去洗景点，不确定性。基本上啊，刚刚同一个火锅里啊，这么快要变快了。基本上，明天开始，因为明天开始那个路比较没有被汉斯风暴影响到了。明天开始应该就照表定超标就还好，就标准行程路。我刚刚跟几个朋友聊天，还有这几天我跟我的同事在打电话，跟好几个人问路，然后问司机，还有问这边的人，明天开始可能路况是还好，但是就是今天未知数比较多一点，所以我们还是要有一点缓冲空间给大家。那不过还好啦，因为其实在挪威这边我刚讲到一半，所以大家来过几次我也不知道，可能我忘记了。在数啦，就是大概2016年开始，长龙开始在推这个魅力欧洲的东西。魅力欧洲是长龙给你的一个 program， 然后以长龙的航班做去搭配，它飞往魅力欧洲就是欧洲了，欧洲、美国那个完美价值，太清楚。好，就是这样子。所以大概2016年开始有这样子北欧的这个行程出现。那时候大概一年有半年会在这里，一年有半年会在北欧这附近。然后后来除了夏天来以外，后来又发现说其实这边冬天有极光，所以冬天就会来看极光。所以我们之前本来是夏天来，后来变成冬天也来。然后极光又发现，不是只有芬兰有极光，冰岛也有极光，就后来又出了冰岛。那我们冬天来以外，我们要来好几次，比如说整个冬天都要冰岛，我们在相关的循环，所以我也忘记到底来几次了。反正我觉得好像人生青春在那边花掉蛮多的，好不好？所以，但是我跟大家讲，我不会跟大家说这边我很熟，因为还是会有变化，尤其过了疫情的三年，就像我说的，有的餐厅它不在了，有的路线它改了，像我们今天这两天去一些地方，不要说三年以前了。上上个月六月中来的跟昨天都不太一样了、我们坐了行李下船之后，在停车场拿行李的地方就从左边换到右边。我刚刚去，我们刚刚在市政厅前面拍照，我一看，六月来的时候市政厅它还没有包那个，还没有开始做工程，它那个灰灰的那个路还没有推上去。所以其实都会有变化的、所以有时候真的在这边到现场看，现场判断最准，还有它配电器。的变化，这样子 ，OK， 所以我只能说，我们就是顺着这个路线，然后我们尽量靠，也是靠当地的朋友的帮忙，靠司机的帮忙，靠餐厅的帮忙，靠这边的这个各项服务的提供者的帮忙去做安排。这个也是这样子，算好，我们就先这样子了。我不知道我来几次了，反正有来过了。我记得以前。刚开始在带的时候，有没有朋友说校长你跟我来？你很常来欧洲吗？然后这几年都没有来欧洲了，看起来零座越来越多了。好了，就这样。所以今天下午这段时间哈，我们一路的往峡湾区走。那我们本来中间会遇还会经过利益哈门，
迪里哈诺这个地方。那这是路段最凶，就从迪里哈诺到我们今天住饭店的地方，它路段的最凶。前几天都是有些地方是泡在水里面淹水，有些地方是土石流，有些地方是路基虫石。应该还好。我们离迪哈莫，我们第一个先这样子。我们路上的话，我们一直去讲，就是说如果有比较大的休息站，但是这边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这边的生活习惯跟台湾不一样，他们不是到处都有大型的休息站，他们有的就只有加油站而已。加油站就是加油，它是加油的地方。那除了加油枪很多支以外，那其他的设备不会太多，所以。我们可能或多或少，尤其是前面这两个地方，今天、明天这两天，对，今天、明天这两天，因为在后面就到贝尔根，我们就要准备去丹麦了，其实时间过快了。但是今天、明天这两天，我们会尽量在有比较有相关硬体设施可以支撑支援的地方来做停留。但是我也跟大家讲，这个有时候计划赶不到变化。我们像我们刚刚餐厅离开，我们多多少少装一些水，你可以喝啦，没有那么恐怖，都不能喝水，没那么夸张。但是我要提醒大家，这边喝水你要有技巧，你不能用喝的，你要用沾的，那沾的，吸几粒，那也叫吸几粒，中文叫什么？抿一下，润一下，就是一点点一点点喝。因为你大口大口的喝的话，会比较辛苦。我们基本上可以的话，我们能抓两个小时到两个半小时之间，我完全没有了。会这样是因为，其实真的说实在，也没地方可以停了，没地方可以停。我只不是说真的，它不是像台湾那样随便拐个弯就有地方可以下来喝咖啡什么，不一定。因为我们现在都还在市区附近，离奥斯陆没有太远。大概过5点、6点之后，就可以感受到什么叫做地广人稀了。然后去到冰岛更是如此。那我们昨天加一个丹麦，然后去丹麦做两个，但是那个路线不管怎么走，基本上郊外就是这样。这个先给大家先参考，先了解一下这个有关于这个方面的行程。可是我个人是，你要说来这边多久了、啊？我个人是很喜欢斯堪的纳维亚区块这边的，为什么？因为就像我说，他们这边的人跟人之间给的这个距离是很够的。你会发现他们就是其实也不到慢，但是就是不会急啊，对，彼此的距离空间很多。再来是说这边的环境啊，我们车上的团友们一定是游览世界各地都去过，你才会报名来这边。因为就像我前两天讲，你可能也没多少地方可以去，都走过了，有可能。我们车上已经有很多人也没去过瑞士，因为通常会先去瑞士，大部分人不敢去。以前瑞士比较多，现在是慢慢流行中美了，不然以前都是冰岛这个地方啊，以前没有台湾人没有再去，大概就是2016、17、18年之后开始流行，大概是2017、18年之后台湾开始流行去。以前台湾人去冰岛的很少，很少。冰岛，听到这个冰就不去了，这太冷了。还有就是很冷，很冷。去了之后你会发现真的蛮暖和，但是它的冷不是你想象中那种-30度、40度的。当然它冷的时候也有了，不过跟你想象中那种极端的天气比起来，可能跟你想象还是有出入。这几年是比较寒冷，那前几年是很流行去自助。冰岛自助露营比较省钱，还要看。好，所以是这样子。所以这几年是因为北欧的这个旅游，它整个相对来说，它的这个路线，它可以支撑你的这个硬体设备、软体设备，还有人
在北欧的话，鹿主要遇到它鹿奶，鹿主要有两种，一种是帮圣诞老人拉车的那个，驴道夫那种，那个叫麋鹿，驯鹿，对，驯鹿。驯鹿的话，它的头上的角是树枝状，不过在这边你看不到那个那种鹿。驯鹿这种鹿，在北边，尤其是芬兰北边拉普兰的那个，所以如果你有机会去到北边，去有的人是去看拉普兰，还有的人是去看极光。那你们去做什么雪橇的话，就会看到驯鹿，这个是这样。在挪威这边的话是麋鹿，麋鹿什么是麋鹿？很简单，它头上的角不是长得像树枝，它头上的角长得像你把那个手掌开放在头上这样子，很像一个大手掌这样子。北美也有这种，北美呢但是大角鹿还是什么，就差不多啦，就是它那个鹿角很大很大一点，很大一点，像一个大手这样子，像把武器可以把你包起来这样子。那个鹿这边当然，因为这边高速公路跑跑跑，车子跑跑就会有这种声音，但比较少。但是偶尔啊，他们会有野生的跑过来这边啊。他们这边自然野生文化、野生的资源其实很多的。现在是慢慢要进秋天了。一般来说，春天、夏天的时候，像左右两边这种野里面，有时候会看到狐狸啊，或是一些小鹿、小只的鹿啊，还有野兔啊，魔鼠比较少。会在那边里面跑，兔子很多啦，兔子很多，会到处跳一跳。那这个挪威这边的话，他们是有野生的这个麋鹿群，但是我只有看过一次了，在山上看过一次，看到鹿皮，因为他跑很快，他看到有人跑过来就跑走了，听到声音他就跑走了，所以他不太会靠近高速公路，在路公路路边要看到这个麋鹿比较少。不过他公路旁边会做一个标示，是因为那个鹿如果长得吃得好的话，成年的公鹿，公的麋鹿，它可以长到300公斤甚至以上。它那个如果跑到路上来撞到车子，它会在地上滚一圈，然后站起来，它就走了。但是你的车狗可能好像有大动静。哦，他们这边如果晚上出去跟你讲，它撞到一头鹿，它是有可能在挪威的。所以在他们这边哈，野生动物是蛮多的，所以他们路边会做这些告示牌，要你小心野生动物。他们这边有一些吃的东西比较特别，台湾比较没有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个不一定会吃到，可是你可以在市面上看到在贩卖。我刚刚讲那个鹿其他可以还有在卖，所以这几天如果有机会，或者到贝尔根啊，在市区，因为贝尔根它那个渔港旁边会有那个，有时候会有鹿电视机，要看它现在有没有出来拍。那如果卖你一个香肠，然后上面挂的是那个我刚刚讲的麋鹿的图案，就代表那个香肠是鹿肉很管的，鹿肉很管的香肠。那如果卖是 A 熊呢？熊肉啊，他们有在吃熊。我不知道大家昨天前两天啊，在市立海号上面有没有看到那个熊罐头？你们去逛超市的时候，市立海的超市。有没有看到他在卖熊肉罐头？一个16欧元，我买想买，记得好像吃过一次，我忘了。想买熊肉什么味道？有点熊味啊，那个我会讲野性的味道，哦，有野性的味道。因为台湾人肉类先以前可能有啦，什么三产，我记得小时候都很多三产都在那边卖三枪啊、荔枝啊之类的，现在比较没有人在吃那个。虽然吃的比较少，有一个味道了。我跟你讲，如果你有吃过三枪的话，你就知道我讲的比较原型的，它会有一个浓郁的感觉。那他们这边是有的是那个是养殖的啦，养殖的，他们有像芬兰吃熊肉吃的比较多啦，不是天天吃啦。但是你知道以前他们住在这边啊，现在是因为挪威是有石油，芬兰的话。很多的这个软体啊，一些出口，芬兰前几年愤怒也蛮赚很多钱的。还有什么？芬兰还有什么？如果你有在玩户外运动，你有在玩山体，你有在玩游泳，就主要就是户外的游泳 ，open water 的开放水域的游的话，你买那个手表，除了 Garmin 现在台湾是独大，不过早期 Garmin 还没有做那么大之前，芬兰有很有名的品牌叫顺统。顺口的，以前的咖啡，我现在这几年被咖啡压过去。其实这些东西都是他们有的东西，但
就抓鲑鱼来吃，抓到钱就杀钱来吃，所以他们传统都会吃这些东西。那我们去到贝尔根，你会看到，可能会看到有在卖那个小金鱼，他们也吃金鱼。金鱼那么大一只，他们一只可以吃很久。早期他们当然吃，现在不一样，现在是因为环保的意识，而且这种越大只的鱼，我们现在以前的人不知道，现在知道，现在越大只的鱼吃起来是一个身体越好，生物累积那个功能没有那么多。不过偶尔看到黑尾鱼，还是会想要吃两口，或者想要吃，但是不要吃太多了，偶尔吃一下就好了。OK， 所以是传统这样他们吃的东西，到现在也许不是那么流行。也许不是那么主流，不是天天吃的，但是有时候过节或是特殊日子，还是有一些不同的区块，他们还是会吃那些不同的肉的。那那个就是有时候看一看，了解，你不一定要去吃它。因为有像熊肉，可能有的人连碰都不敢碰，觉得很奇怪，我熊肉当时都会那么多毛，那没关系啊，就是难打，毕竟这是他们的文化。因为我们常常说啊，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地方水土养一方人，所以这边的山川水文，这边的气候会造就这边的植皮，这边的植皮会滋养出不同的品种，他们有不同的生活习性，不同的传统，然后变成不同的文化。好 ，culture， 英文的 culture 这个字 ，culture 可以来，这个字的话，拉丁字可能它就是生长的意思，就是在这个土地上生长出来的人，还有他们生活的环境的习惯，就是文化。所以就是这样子。来到这边的话，来到北欧之前，来之前人家跟说，哦，这边的人很有钱，这边的风景很漂亮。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如果在行程中有机会的话，也感受一下他们的生活模式，感受一下他们的传统。我们这两天去的峡湾区住的饭店刚好，今天住的地方不错，位置很好以外，饭店环境、周遭环境都不错。明天的话也很棒，我跟大家讲一下那种峡湾饭店啊，今天跟明天那种峡湾饭店，今天是住 Hotel Uni， 明天住 Cummins， 我在念，我想把它记新的，记得不重要，重点是它的环境，啊，因为在峡湾里面，峡湾里面。
觉得每天都很累，我就把它榨干。为什么每天都这么累？为什么？我会发现很简单，因为都没睡觉。为什么不睡？不是因为在找你累的兄弟，是因为不想睡，因为太阳不下山。北欧这边的话，我们还没有到，我们这个行程不会到北极圈，还没有那么北边，但是也算比较偏北了，跟台湾比起来差很多了。在极端的时候，大概在六月的时候，那太阳下山大概在11点、11点半，我说的是晚上11点、11点半，所以常常是吃完饭之后出去海边，就峡湾海边，然后拍照啊，看风景。那有时候出去拍照看风景，因为真的比较天气好啊，怎么拍照漂亮啊，都不会去注意到时间啊。等到你觉得天色有一点点暗的时候，好像要回房间的时候，一看手表，12点多，然后隔天又6点、7点的情况，所以基本上就没有在睡觉，对啊。所以夏天来的时候，如果看什么景，这个季节还好，比较早一点点，大概9点、9点半、10点，天就慢慢黑掉了。我昨天大概九点初的时候还亮亮，对啊。我觉得单子也不错，吃完饭的前后都还可以去外面逛逛，再回房间睡觉休息，这蛮好的，我觉得蛮好的。我觉得夏天来的时候就觉得 OK， 要睡觉是因为冬昼的关系。如果越靠近北，说为什么要去北角？因为去北角很简单，就看太阳，午夜太阳，晚上十二点不睡觉再看看太阳。看，这是就上班就是太闲了才会去看太阳。没有，这个就是一个景致，人生的风景，去感受一下。因为听人家讲，网络上看不如你现场亲眼感受。不然以后就不要出门旅游了，每人发一个视讯影片，发一个那个 Google Glass， 对不对？或是 Apple Glass， 就在家里，然后连网络、连电脑，直接虚拟世界看就好，都不用出门，都不用出门。以后那个虚拟世界手套，就戴着手套，穿着虚拟世界衣，然后戴一个头盔，就在那边，在暂停客厅。哦，我现在来到峡湾了，有些东西在现场走一走，可以再感受一下，那越走越开心啊。我们基本上会看到都山山水水啊。那我先讲一下，因为各湖都是小湾岛了嘛，怎么样去分辨你现在看到这个水它没有船啊？这怎么样去分辨这个是淡水湖或河流流进形成的湖泊了，不管啊，或者是峡湾？很简单，只有一个方法，而且这个方法只教你一个方法，而且这个方法百分之百准确。你看它岸边、水边有没有长很多海藻，像海带的东西。如果你一看它的那个岸边有很多海带，那就是峡湾。如果是干干净净的，就只有石头跟沙子，那就是淡水。很简单，这个方法一眼就认出来，马上可以判断出来是峡湾还是湖。因为天气好的时候，如果没有风的时候，其实有时候看不太出来。现在它的水是咸还是淡？它既然叫峡湾，就一定是海水。但是海水它一定有盐分，盐分也是比较高一点的。可是峡湾的水是这样子，你就去站站看啊。不过记得你站的地方，你要先看一下附近有没有厕所啊。在厕所排水口你站啊，远一点不会啊，它不会乱排。那个峡湾的水哦，就站，因为很多人会直接跳下去游泳，对啊，找一个干净一点的地方站一点，有一点点，那不到咸啊，你就觉得那是盐的感觉，但是不到咸，不像说，因为我们台湾也是海边嘛，那如果车上会冷的话，你就要自己跳下那个出风口，那个是可以跳风的，那个有一个性能的东西，那个转移啊，就可以把东西关掉，所以。有机会啊，不是说每个人去舀一口水喝啦，也不用喝啦。我就跟你讲，是真的是海水啊，只是它不像我们台湾海域那么咸，就是咸到你们呛到，没有那么咸，它盐度比较淡，所以那个风吹过来，其实也没有什么盐的感觉，因为它其实像峡湾区，它有的离外面的外海还远了，它200-300公里，它离真正的海边呢有很长的距离，但是它也是广义上的海边的。感觉上不太一样，跟你认知上或是你之前看过的海边的感觉又不太一样，很特别。
格兰也有一点点，苏格兰其实那个也是有下滑，不过那个更老，那是属于很老很老地区，那个被那个是很大，然后西高地高冷地区西高地那个会造成一点下滑，不过它那个跟这边的那个感觉不太一样，纽西兰也有啊，比罗下滑，对，比罗下滑。我们知道应该有很多人去过纽西兰。基本上它的成因跟类似，不过我必须要说，挪威这边的峡湾它的系统，它的发达程度是纽西兰比不上。有去过的人就知道小马在讲，你把你纽西兰照片翻过来看，跟这样回去之后把你这两天挪威的照片跟纽西兰照片拿出来对比一下，你就知道了，你就知道了，不太一样。纽西兰那个蛮漂亮的。在你来过挪威之前，它是漂亮的。你来过之后就，就好像挪威的比较特别一点，好像是这样没错。因为挪威的峡湾系统是非常非常发达。好，那个是傍晚了，傍晚了。对，接下来开始明天了，明天开始要坐船到峡湾。好，所以来到这边哈。现在等一下慢慢的会看到一些，这些都湖泊啊，都是淡水河流有其他地方，因为这边看不到峡湾区，这个都是山区，山间的小村镇。那我们下午经过这些地方，其实包括等一下我们经过里里曼谷，这个都是挪威人他们平常，比如说像这种周末，夏天的时候周末，他们有两天三天的那种假期，或周末的话，他们有时候会离开，因为又。对台湾人来说，一个五十万、六十万左右人口已经是不是很大？可是对挪威人来说，那思路那五六十万人太多了，进去那个市区，妈呀，有公车，又有地铁，又有游轮，游轮现在都数不尽的游客，天哪，太多了。所以奥斯陆人他们周末的时候，他们就不留在奥斯陆了，那边太吵了，太拥塞了，他们离开那个地方。去到我们就顺着跟我们走一样路，这个区块是他们很喜欢来度周末的地方。为什么？第一个周末去住两天，一个晚上两个晚上，再回奥斯陆刚刚好，车程开个两三个小时到，刚刚好。然后呢，旁边有山有水的，有河流流过，有山上的话，他们挪威人就喜欢在山上玩。来到这边哦，如果你是在北欧，你要当宅男的话，其实很无聊。在家里啊，而且你不当宅男，你也会自动当宅男。为什么？因为一年有可能三分之一的时间你不太出门。为什么？因为来到这边的话，有很长一段时间他们是冬天。我们刚刚讲夏天来的时候，常常小马觉得不想睡觉，是因为光线的关系。所以来这边哦，记得晚上睡觉的时候，尤其接下来这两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记得拉窗帘。不拉窗帘，你很容易早上四五点就醒过来，被亮醒过来。睡觉拉窗帘，不是要让人家看到，不让人家看到你睡觉，不是，是要挡太阳，然后被亮醒。就是夏天的时候，可是到冬天的时候，就整个往下，那感觉都不一样，大家都很没有活力。因为冬天的话，他们进入了一个比较长的黑夜的时段，日照变得很短。以奥斯陆来说，不可能啊，早上十点。9点、10点才开始天亮，下午大概3、4点就准备天黑了，大概傍晚4点就天黑了，可能更早3点多就天黑了。那如果你越往北边的话，越是如此。我印象中很深刻，我第一次去到极北处，就是那个抓帝王天的那个地方，我根本就不知道现在在吃哪一餐。因为我当然知道要吃午餐、吃晚餐了、啊，可是对你的感觉都是一样的，因为外面全部都是黑色的。好吧，不会那么夸张吧？总有日出吧？有日出，有天色比较亮的时候，大概11点半、12点。什么时候日落？大概12点半的样子。你才刚觉得有比较亮，然后开始变暗。等你吃完午餐出来，外面就全部黑掉，这就是冬天。所以你不要看他们这些人赚那么多钱 ，GDP 10万美金，台湾现在好像都3万，再怎么样跟台湾的3倍，对不对？
像很幸福。北欧有全世界最高的自杀率。北欧有全世界最高的自杀率，他怎么可能？他们赚那么多钱，这就是台湾思维。有钱就会快乐吗？对我来说是啊，有钱我就快乐了。对北欧人来说不是，因为钱就不能治愈。快乐不来自于钱，快乐来自于你的生活跟其他的运动或者生活的品质。在这边的话，因为他们日照时数很短，所以他们冬天一到冬天的话就很郁闷。冬天下雪又没有太阳，不想出门或是不能出门，因为可能像暴风雪，你冬天在家里三四天不上班不上课，而且你又出不去，因为外面冰雪封天，你也出不去了，路都封了。暴风雪你知道怎么出去，就直接在家里关个礼拜也有可能啊，那就在家里啦，然后外面都每天的下雪零下十几二十度的，那在家做什么？没事做，只好喝啤酒加，喝完啤酒加之后开始打火，打十几个人都打两个人，对吧？或者是打一个人隔自己，因为你郁闷嘛，你没有其他事情做，然后你就觉得哎，今天起床就看到黑压压的，他们看到不见天日的感觉，就郁闷，所以就喝酒，喝酒喝完之后更郁闷，喝完酒也没事做，所以他们的自杀率其实很高。所以为什么他们的政府，你要给他们这么多的安心假？拜托你出去玩，可是出去玩要钱，没关系，我给你钱，给你钱，拜托你出去玩，给你很多的假期，给你很多的薪水，因为他们要让他们国民生活有品质。不是说只有钱，那是不花。台湾人是赚很多钱，不花没关系。我三十岁、四十岁买第一栋、买第二栋、买第三栋，台湾人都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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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the matter is, after 7 minutes, it's charged as to not only we have ordered more than 7 minutes, so maybe it's only some factor to pay for this time, but the bunch, I don't know. Hopefully not. Yeah. So, here, in the winter, it's really, because people come to Norway, you know, no matter if it's Norway or Finland, it's really cold. So we come from the hot air, the hot air.所以就算是冬天来的话，看极光，看极光，都是太阳，都是太阳。冰岛不太阳，冰岛是冬天来的，也是看风景，看风景不一样的风景，感受不一样。冰岛是它起始的地方嘛，对。因为冰岛东西都蛮大，特别大一个。对，大家说，四天要待5 hours and 60 minutes，阿斯卡蒂纳维亚区块，冰岛是 enough time。
贝尔根那边有可能会买到便宜，特别是如果你有
有趣的，你想要突破。那如果你本身就有了，你就一定要一定要现在回来。你学习的台湾一切大概，它有很多种不同的共鸣，不能薄的跟厚的比，高级的跟低级的比。不过台湾你会买到的学习那一件没有三万，大概要两万。那高阶款你要卖到三四万。不过我跟大家讲，你去登山用品店啊，你要买外套，你要注意啊，都是防水啊，防水很多功能。你那个如果外套打开，那外套内侧在你肚子那边有一圈海带的那个，我个人建议看你的需求再买啊，那个是滑雪在用的，那是雪具。你如果没有用滑雪，你穿那个其实那个东西功能是多的，它那个重量也是多的，要根据你的需求，根据你的功能。我们台湾人都是喜欢一网打尽，就是我买一件外套，我要去哪都可以穿。但是其实像这种机能性外套是不分的。我今天在20度到10度之间，怎么样的天气，我穿这件黄色的。去到风比较大的地方，或者温度更低的地方，或者雨大的地方，我还有另外一件外套。我还有其他的装备，我还有拿出来的。但是因为这几天会比较多人，我穿这件外套的原因是因为你一看到就看到我了，我穿跟小小不一样，远远看着这一个小马的人，这是一个好处。所以我说喜欢穿这件外套，但到冰岛我可能会换另外一件外套。小马这样我找不到你，你放心。到冰岛看过去，你只有看到我，没有看到其他人。冰岛人不是那么多，相对来，冰岛现在观光也很热，其实。说你们都到那边来，还是一个人，我们都一样，跟我们一样去逛逛的。所以这个是这样的，每个地方每个地方的生活习性不一样。那如果这边有什么特殊可以买的，我都会讲，好不好？但是就像我说的，我们才刚到挪威而已，然后还有好几天在这边，我们路上都会有机会去看到或者去买到，慢慢买到。那说真的，在峡湾区。那除非你临时有需求或特殊需求，要先买起来，那一定要。所以接下来，如果像我们中间在休息站，因为休息站旁边不一定的，要看实体哪里。如果旁边有这个商店的话，在时间之内，你先简单买一两件穿。如果你真的觉得冷，还是你觉得有需要，赶快先买一两件挡一下。那如果你只是想要进商店，你本身已经够了，想要进商店花的，然后没有都会。冰岛也是如此，冰岛也是，但是我们一路上是这个东西的话就可以了，因为像这几年台湾出国玩，大家很喜欢逛超市啊，逛什么东西的。挪威当然也有超市，冰岛也有超市，但是我们不可能说来那边只逛超市啊，其他都不要去啊，因为每天可以用的时间固定嘛。我们一定是先把我们景点的安排，既然会把它安排到景点里面去，甚至说要停留下去特意做体验，那就是有特殊性的。就是别的地方没有，那我们出来玩就是要体验一种别的地方体验不到的风景。我们先去看这些别的地方没有，那后面有多的时间，有可以利用的时间，我们再看看景点。但是以时间状况为主，那像今天有就是刚走路线逛个超市在走，没有时间去超市，今天没有时间，明天后天会不会有时间？明天后天再说，今天可能没有，后天再看看。看在弗拉姆那边坐船前头，因为我们这中间要爬船爬火车，船跟火车都在船，这个要小心。所以这个我们后面还是会遇到，但是它是一个特殊的参观的模式。这段路况都是很明确的，这个没有什么大问题，因为它没进到山区。晚一点点，路上就会比较多一些小状况。
就是讲到这个，顺便讲一下啊。接下来，其实我前几天有稍微听过，我是跟大家提醒一下，这边的生活环境不太一样，他们真的没有很在乎暖气的。接下来会去到一些地方，可能房间里面是没有暖气，这个非常正常，因为都不需要。我窗户打开，没有太冷。所以如果这几天啊，如果说你回到房间，那台湾也不一定要吹冷气啊，其实不会热啊，是觉得现在有冷气的。不过就跟大家讲一下，因为他们这边生活习惯是想知道冬天过到室内会开暖气，他们习惯的就跟中换起来了。说实在，相对来说，我记得我第一次来欧洲的时候，我不习惯那个房子那么热的感觉，那我相信很多人也会这样，这个要习惯一下下。如果接下来这几天，去的地方就是住宿的地方。如果他的那个房间是没有冷气，其实说的就像俄乌战争的关系啊，就是俄罗斯啊，那油变得很贵。以前那时那个油都是可以超低价，他不管，反正就能源价格起伏很大。就算有冷气，他有时候不一定开了，因为现在都跟你说，其实没有很热的那种温度，尤其是在北欧。如果在巴尔干半岛就算了，在南欧、在意大利、在西班牙，西班牙不吹冷气会有会出事情吗？不行，西班牙夏天可以热到50度，所以这边一定要吹冷气。那这边夏天20度就算不错了，23、24度这个还偶尔，算有点热，所以这边的环境跟其他地方不太一样。所以接下来如果遇到啊，我们入住的饭店它是没有冷气，或是冷气不会动。它的窗户，我先跟大家讲，它的窗户每个地方不太一样，但是它有通常窗户是这样，它是把手，但你不要很用力把它掰，用力掰就断掉了，你懂吗？力大无穷。搬的时候搬搬看，它有的是可以往上搬的，或是打水平，它锁起来可能是往下，你把它水平搬的，它能不能往上搬就是12点。为什么我要讲这个？因为它那个窗户的把手搬到不同角度的时候，它开的风挡是不一样的。他们在那个把手的地方，它有做一个特殊的锁。它有的窗户是搬到通常是水平的角度，它是可以把这个窗户往里面开，或是往外面推的，这是一种。但是如果它是可以搬到12点钟方向的话，你会发现它那个窗户，有的人一进饭店就马上说小宝，房间窗户坏掉了。我还是要跟大家讲，尤其在北欧，你回到你的房间，如果你说你房间什么东西坏掉了，在跟我讲之前，我要麻烦你先再摸它，摸一下，跟他多熟悉一下就好，因为可能不是他坏掉了，是我们跟他不熟而已。就像常常啊，一进饭店就说要把房间窗户坏掉了。那个不是坏掉，因为它那个窗户有一个角度，它开了之后，它是可以往面翻，但是它只有倒1/3，你会觉得好像它掉下来，但是又不掉下来，那个是正常的，因为它的是通风模式，它是怕那个窗户打开啊，你知道，有时候家里面有小朋友什么，怕窗户爬出去掉下来，你知道，所以他们有窗户是做往室内往房子里面倒进来，它会怕上面都有洞出来，就是就变通风。所以那个不是窗户坏掉了，就是正常的。而且这样子的话，下雨什么，水会往外流进去，不是流进来。因为它如果窗户是往外面打的话，下雨刚好把水全部接进来旁边，那你把那个淹水，大概就是这样子。所以它的设计是这样子的。它、okay. 包括那个洗澡的那个什么水龙头啊，其实它的设计有时候，想把什么水很小，你要看到它，因为他们这边哦。有的时候，像前两天我们住的房间，很多长在河水龙头，一洗澡的时候，会发现它转的那个东西上面都有一个小卡榫。那个卡榫是防止，尤其是热水突然转太多会烫到你，然后烫伤，所以它有一个安全卡榫。你如果不按着它转，你只是这样转过去卡住，你就没有继续转，你会发现你的水龙头的水很不热，因为你没有把它转到热水里面去，它有安全机制的。包括最后要讲不完了，因为这个北欧他们就是做中式的设计，所以他们有很多生活用品，水龙头啊、窗帘啊之类的。
设计的逻辑思维的出发就不一样，你要顺着北欧人的想法去想，如果我是北欧人，我要怎么样的东西，你才会发现说，哇，原来他是这样子的设计，不然你会觉得他非常非常奇怪。像昨天有人跟我说，他房间没有毛巾，不会没有毛巾，他那个洗澡浴室里面的玻璃上面就有贴一个告示，他要写英文的名字，或者说找毛巾吧，毛巾在柜子里吧。想法没有啊，我去柜子看没有啊。我跟你讲，这就是他们讨厌的地方，欺负我们身高不到190，因为在你头，你的视线往上25度转，就看到那上面。好的，因为我们通常看出去看水平视线，欧洲人有时候他手脚比较长，然后有时候往上摸，往上摸，然后这样摸，找一找，抽屉拿出来瞧瞧的。像前几天在伦敦里面甚至半天，是不是找不到吹风机？有吹风机放在哪里？放在书桌旁边。有时候每个地方每个人他们那时候在设计的时候想法不一样。好，所以进去房间你先看，就像我说先看有没有热水洗澡的重点关，看一下设备。有时候是真的坏掉了，好像拍谁了？你说拍谁？因为可能前面的人他房间坏掉，那每个饭店讲，然后饭店也没有注意到，有可能他们现在能力很缺了，要找一个人在那边扫房间很难。水底下吹过了，而且峡湾区他们有时候是那种季节性，因为峡湾那个地方冬天很少来，尤其是坐车子很少。为什么？因为车子进不来，车子冬天要进峡湾比较复杂，因为很多路会封路或是结冰，就算它有开，它有可能因为暴风雪或之类的突然间封路封了两三天都有可能。所以峡湾即使有客人来，在冬天的时候即使有人，比如说像我们店区晚上要在盖文格峡湾，注意我，盖文格峡湾冬天即使有人去那边玩，大部分都是坐游泳，因为船就只有开进去了，它那个 海水比较坚定，但是船就可以开进去。但是你要坐车子进到那个区块比较困难，比较难，因为它冬天的时候很多山上的路，我们今天会经过那边，我那时候会直接来看山上的路。冬天我们常常来都是夏春天的。都是快要进冬天，说十月底来的时候就有一点那个快要被关在山上的感觉，然后整个山都白色，然后冰很大的地方。好，在这边的确有的时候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体验，尤其是在冬天的时候。
这边，所以我通常会讲的多啦。如果有什么特殊的可以吃肉，我觉得他上次有说是什么那树，那树是什么树？那花是什么花？或者是有没有什么？除非那花是没吃的，记得比较少。不过印象中啊，因为我现在看到了两边的地方，就像我刚刚说的，我刚刚是一开始是离开奥斯陆市区，然后市区出来之后就是近郊的一些小巷、小镇之类，或是小城市，奥斯陆外面的小城市。现在慢慢的进入就是一个重麦区出来，左边右边可能有的还有麦子，有的就没有了，因为它可能那些麦子在六月的时候，六月底七月初的时候全部给割掉了，要种草，草长长之后再把它割一次，打成草球。你看它旁边都有新，都有稍微割过草，就最近被我割过，然后再割一次。看到现在开始割草，我们今天的路上都会看到割草了，把它卷成一个。球一球像打球的东西，那个就是做成干晒干都做成干草啊，打好起来，草球啊，球片片都吃啊。那球现在有点慢慢的，干起来了。挪威他们这边，当然你说传统上来说，我就像我说的，其实以前没有挖到石油的时候，那是一个产业方面的相对来说有比较单调啊，经济上面没有什么太大突出点特色的地方，所以你看那时候独立出来，或者独立出来，他们没有打仗，不像丹麦跟瑞典分裂出来的时候打仗打得很凶，但是挪威没有，他独立出来，瑞典想一想后来就答应他了，想不到后来挪威挖到石油，这个就是瑞典人失算的地方啊，千算万算没有算到挪威的海底下有石油。算不到这个东西。如果你算到石油，那时候打死都不会让它独立出来。啊，因为那个钱差很多钱，差一个油田，差一个。那可是传统上来说，他们这边农牧业，我们说他们可能70%多、80%都是山区，剩下的20%也不一定适合耕种，因为除了山区外，它还有丘陵。丘陵地也不一定适合耕种，耕种可以啊，你的营运成本，你的人力，你会要付出更多的成本去做这个事情，因为现在已经慢慢要过夏天，你看那个草都已经开始变黄色的，一样，你们看得到。我记得六月的时候来的时候，刚好也是一样，周末下午我们去哪里？去吃饭，去喝咖啡啊，去逛街啊。这边乡村的人，你就要住乡下，你就要认命。周六下午又是夏天，天气好的时候，你要做什么？拿着镰刀，我们在座各位有没有看过镰刀？大的镰刀，不是小的，小的像我阿公在割空心菜那种，不是，是大的，放在腰部那边，好像那个有点大旗杆那个腰部，好像整个身体这样转过去，这样直接扫的那种。然后拿那个镰刀是割草机，在自己家门口一个人割一整片。大概五个驴做场合吧，农夫就是这样，自己出马就省钱，你要叫人来割很贵，所以夏天没事做在那割草，割草，然后晚上9点多也在那割草，反正太阳还没下山，那割一直割，那农夫是辛苦，所以这是需要大量的手工的能力，你不管是用传统的镰刀在那割，或是你割草机，或是你开割草机就开的。像车子一样，各种车这样开过去，你都会需要人去驾驶它，人去处理。那他们有很多是在山坡上自动化的东西很难处理，所以不能放你们。甚至他们有那个陡坡，都要峡湾去。如果我们车上可能有一些团友有经验，也许小时候有种过田之类的，你就会知道哦，那个种你要种果树，你要种苹果，种什么的很困难。因为它那个山坡陡，非常陡峭，才60度、70度的山坡，要在那边种果树。你如果种个苹果，你看苹果掉到地上，如果苹果掉，就掉到海里，直接滚下山去，根本没机会捡。不是人掉下来，就直接滚下海里，一定滚下来。所以在这个操作困难的这个地形上面，它的成本、时间成本也好，人力、器材成本都相对很高，这些全部都是单纯的。现在还不会看到薪水，现在都还没到薪水，有点担心。不信的话，这次经过你看一下，到海边都没开草，有开草的地方，这个都是单纯。所以他们这边。
边的传统就是农业、牧业、渔业，好，渔业这个都是传统的。那渔业就不用说了，当渔夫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很困难、很辛苦的一件事情，高风险。不然台湾人办法走，你想要办法走，因为出海了他回不来，然后妈做过鱼竿一带的。OK， 那你出去抓到多少鱼，也是看到电影。以前现在电话圣诞去找鱼群，以前没有办法，要靠经验，然后就可以看到去找鱼群。所以在这边的话，传统上来说是农业牧业，他们的农牧业也是很精致的，但是价格不便宜，不便宜。所以在这边也是一样，接下来如果我们在行程中，我们台湾人喜欢去买一些小农产品，像水果啊之类，可以去买。如果有看到有时间去逛的时候，都可以买。那我要提醒第一个，不要买太多。买太多，因为其实我们过两天就要飞，又要飞大台。我不会想要带着十公斤的苹果回到大台，大家不要买太多。那第二个就是说，这个都是趁新鲜的，水果就是新鲜的吃比较好。你放两天三天，它开始皱皱了，就不好吃。我之前有一次，我们去那个哪里，去马来西亚，那次印象深刻，七个人的加我。加我加导游加团员才七个人，团员五个人就成型了，就好，坐一台小的小面包车。那这次有一个董事长，他很开心，如果我人很少，拿钱出来，掏2000块出来，请大家吃水果，他们如实的去帮他买，2000块那个一半一半的，1000块买三组，1000块买红红的，各十公斤。山竹，因为台湾之前不能进口山竹，很贵。山竹蛮好吃的，水果食物。可是你知道十公斤的山竹很多呢。然后还有红毛丹，不要忘了十公斤的红毛丹。红毛丹也是特殊的，东南亚比较多，台湾比较少。跟荔枝长得有点像。我还印象，第一天大家很开心，第二天就比较没有人在吃，第三天呢？就没有人在管那两包水果了。为什么？因为那红毛丹放到第三天，马来西亚的时候，到第三天的时候，红毛丹已经变黑毛丹，已经变颜色了。到第四天，它开始煮水，最后那个大部分都丢掉了，可惜过犹不及。所以其实，那你说真的放到它皱皱的、黑黑的时候，你也比较不会想要去吃它了。买那么多其实很可惜了。那当下吃一下就好。然后我跟大家讲，我还是简单讲，我知道你想试试看。我不讲过两句话吗？第一个，它没有台湾的水果那么好吃。我说真的，你看哪一种的？不过80%买到的水果都没台湾那么好吃。我之前在法国家乐福，我突然看到荔枝，他很兴奋，他想要买荔枝。我说你千万不要买，他也是买。买了回去马上跟我说我不敢吃，他想退，退了对不对？又吃又吃。为什么不然难吃？很简单，这个荔枝马达加斯加的，当然难吃。因为我家那个种荔枝的，我不要荔枝，我要用那个种荔枝的。哦，所以是这样的，有些东西是台湾那边，你看到大部分你喜欢吃的水果都台湾那边比较多。这边比较多的水果是浆果、莓果类，什么云莓啊，只要那个名字里面有一种莓，草字头的莓，不是发霉的莓，发霉的不要吃，草字头的莓的话，大概就是这边有可能会有。绿梅，抓个黄色的，橘色。不过那个市面上比较少看到，它的季节性比较强。蓝莓，布拉本，蓝莓。蓝莓的话，我会蛮推荐，不过不是很便宜哦。台湾好像现在开始成功的自己种蓝莓，我记得身边也有人在卖，因为以前种不出来，好像前阵子身边有在广告说是台湾自产的。台湾农夫蛮厉害的，可是在这边大概一个拳头大，一个拳头小一点点，大概5欧元，那就看你们。那蓝莓其实不错，反正没什么便宜的那种东西，这边是会比较可能会产。不过你买到了陆地也不一定是挪威的，有可能是西班牙，因为西班牙的比较便宜。不要忘记了，要把那些莓果类的东西送，用物流链送到或冷藏链送到峡湾去，那个都是开几百公里送进来的，它的成本会很高。
欧五个国家，五个国家的国旗基本上长这样的形状，都是一个十字，都是一个十字，但是它配色不一样，配色不一样。我们去过瑞典，瑞典的配色是蓝色、黄色、蓝底黄色。我们去过芬兰，现在没有看到，芬兰它是白底蓝十字。那挪威呢？挪威到处都会看到，你会发现他们很多家家户户，尤其是小玩具，很多家家户户都会挂旗。那么国旗啊，他不喜欢挂那种四四方方的，他们喜欢挂细细长长，好像那个鲤鱼旗，日本在挂那个鲤鱼旗这样，细细长长，然后小尾巴的，他们喜欢挂这样的国旗，细细长长，然后细细长长。挪威的话是红底蓝色，然后有点白细白点，这样你看到，它的车牌上面就有挪威国旗，我虽然。在路上看到，我觉得台湾人去到台湾是红色、黄色，日本红色，不同地方不同看法。好，所以每个他们是在一定的历史文化共同基础上，有各自不同独立的这个生活习惯。所以你看，这个几个国家，我们说他们以前是政治文化经济是绑在一起的，现在都分开了。他们现在基本上都所谓兄弟之邦了。大概就是这几个，挪威这四个国家，五个国家的写照吧，兄弟之邦，兄弟之邦，是这样子的。好，那现在的话，他们之间共享一些传统生活习惯，语言方面不是完全一样。其实丹麦语、挪威语、瑞典语，还有芬兰语是特别的。芬兰语虽然说它在旁边哦，它旁边芬兰旁边是俄罗斯。芬兰语很奇怪，芬兰语跟旁边所有国家语言都不一样，它就很奇怪，它跟旁边的都没什么通。哦，你说通常住旁边的会比较近一点，对不对？像其实丹麦语跟瑞典语有一些些是相近的，挪威语跟瑞典语有一些些地方是相同，发音啊，可能书写不太一样，但是发音啊念起来，甚至一些单字，甚至一些说法，搞不好他们是可以各自讲自己的语言，然后可以猜一下对方的语言。可是芬兰语很奇怪，它的在这个历史文化的发展脉络中，它那个民族一路这个语言生存的环境里面，它跟其他的就不一样的地方。听说芬兰语跟匈牙利语在语言的协同上比较近，匈牙利跟芬兰中间差那么多，对不对？中间隔那么远，很奇怪，很好的地方。这是一个特殊，然后芬兰语比较不习惯，不太一样，比较习惯。然后冰岛有冰岛语，冰岛就不太一样。所以你会发现说，这个地方就是这样子，好像很像，跟哪里不太一样，然后每个地方都有自己不同的签证。所以到现在，你有看到瑞典克朗吗？还没看过。芬兰跟欧元那个还好，在挪威这几天下来，看到挪威克朗其实也很低了，少。我好久没看到克朗的钱，不然你忘记要涨多少，太久没看到了。丹麦克朗也是一样，太久没拿他们的钱回来，要刷卡。有的店家会收欧元啊，他刷欧元，他就是把你换成克朗嘛，找回来。比如说你今天如果等一下休息的时候，如果你上洗手间，你有去花到欧元。他不一定会收，你要知道这里不是欧元区，美金更难用，美金更难用，就是这边没什么用，而且美金开了版本的问题，美金的很麻烦的问题就是，像我是常常收，我完全不知道美国的版本是什么，我都去过美洲，在美洲的美洲，我也不知道美金富兰克林现在是涨是元还是美元，不知道现在涨什么样子，我不知道美金的版本涨到哪个版本，像这边的人也是这样，你拿美金给他们会有，他们基本上不太收美金。欧元可以，欧元有分新旧，但是到目前为止，新旧版本的欧元都可以用，比完钞票啊，钞票都可以用，所以都没有什么大问题。
这边的农产品，不管是牛奶啊什么。
基本上品质不错啊，但是就是价格比较高，而且他们其实政府不一定会做农业的，通常都在比较乡下的地方，很容易受到这种自然环境变化，像最近下雨下很多，挪威已经下好久好久了，下好久了，但我六月来的时候是感叹现在下雨下到多到不想要了，也就是说现在有点极端，也是很极端，那没办法，这就有点没办法控制，那就是这样。那所以这边的农牧业很发达，只是说它的产量跟它成本都相对很高，而且礼拜天如果说现在不是主要的季节，因为它的季节跟我们台湾的不太一样，他们夏天已经准备，就像我说他们准备要过冬，所以这些种的东西，这麦子基本上应该收的差不多了，收的差不多。因为现在有人如果说小马，北欧这边有葡萄酒吗？我讲葡萄酒很少很少，葡萄那个东西长不出来，葡萄生长期什么时候？四月差不多开始抽芽，五月开始就是叶子长出来之后抽芽、长叶子，然后慢慢开花、开花结果、结果长大，就是到七八月，通常九月、九月底收成。九月底、九月底的时候，这边都可能温度剩十度而已，太冷了。这边天气变化很快。Excuse me. 可能 Yes. Should we stop here or we go further?这个就变成说会卡，所以我们在不同地区休息，比如说等一下那个我们第一次休息我们就抓15分钟，当然啦、因为有时候也许排队啊什么东西会超过一点那就算了，但是如果可以控制的话，像这种15分钟我们就不要太久，因为后面还要大休息，后面大休息，那我们就是因为这样一个卡一个会卡很多啦，这种的是河边或海边的小的休息区，通常这种洗手间跟小间只能有两间，我先跳过这个，我们先不在这个地方。然后你看啊，你不觉得这个水离我们现在真的很近吗？这个地方前阵子可能都被淹的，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得到那个湖里面有那个断掉的树干那些东西啊。哦，阿弥陀佛的、妈祖保佑，谢谢上帝。我跟大家讲，我是什么都行的。我在哪里？我去到。We keep going. Keep going. They have a big gas station. Okay.
7-Eleven. OK. 我看到后面好像有 7-Eleven， 我们去那边，然后没车的时候至少也可以买比较多次。不过这边热狗一个大概台币100吧左右，没有很贵。坐船，突然觉得不饿了，对不对？船上啊，我们在坐船的时候，小湾坐船，他会卖那个鲜虾三明，他们鲜虾三明治就是一个面包，上面有一些虾子，在一个面包，一片叶子这样，那叫鲜虾三明治。那水大概多少钱？ I think it was on the... No, the other side. Oh, the other side, yes. Okay, I will turn back. Wait. Maybe we go in there and see whether we can talk over the system over there. Oh, you mean we continue? Because we should cross this. I think to go there, we have to cross the. There is a way to cross the street over there. I don't know. You decide, my friend. You decide. Yeah. I mean, it's up to you. But we need to go to the 7-Eleven over there. Okay. Okay. Yeah. Thank you. <音>这条公路你可以看到车牌刚刚有黄色车那个路牌，对不起，16，16，这条是到我们要去峡湾的，最主要都我们很长一段路都走跟着16走。它这次风灾受暑最重的16，就是我们现在走这条，它的损害是最严重。
来这边哦，我们要怎样？你知道，要怀着一个感恩的心。如果厕所的话，尽量让上洗手间。开玩笑的，不过我是说真的啦，部分是真的，就是说要有这样设施不是很方便。我们车子没有停过之前，慢来，那一定是排队了。我们先抓15分钟。那不管怎么样，我们就是上洗手间而已。只要人都上完了，我们就走，我们不留下来吃大汉堡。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welcome. It's 15 minutes. Yes, if the time is right.